般人不一样放。对，它是从个弓放掉。对啊。是不是？我的力量本来是这样子的，我的力量本来是这样子的，是不是？我有了建立起来了以后，我把它放掉，它一样在啊。对啊，跟一只熊一样。听没懂？对吗？对。大老虎不用练，把人家不用练。对啊。对。那他们出去，你看他们出去那个式子，对，他们出去那个式子，动物出去那个式子，比武术的还要棒啊。对，他都不用想。是不是？他这样子一出的时候，你看是不是练拳的那个式？对。那个爪子下去，他的身体是这样子，那个背上的力量出去，是不是？对，就这样子啊。对。蝶式的游泳啊，蝶式游泳就是这样出去。蝶式还有点地方卡的，我觉得蝶式游还不是很完美。所以他们这个地方要非常强，这里很强，因为他们用这个区域，是不是？所以他如果他们如果肩关节活动的话，肌肉就不需要用那样多，这一翻，这里翻，这里手起来以后，这里翻，我觉得就比较顺，而不是要去用这个力量。不是用这个力量，是一翻，对不对？就像刚才讲，老虎他们那个扑出去，这个扑出去的时候，它是整个这样子，它是这样出去的，它不是这个，它不是这样子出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所以因为他们的结构已经很好了，他们那个结构是很完整的，很有力的。好。